且是2015年中华民国小姐冠军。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。抽到题目是，如果你要离婚，会跟对方要什么？那我会先跟他要一个答案。全世界的婚姻到最后只剩下两个字：数字。不负责就要付钱嘛，宪哥说的。今天请出请负责小明星大跟班。